Hello， 早晨。今天呢是星期日，我这个支持你们，我辣椒打满树，支持是拿那些勾那些泥，堆肥的泥来种的。这个木荔枝是打到很多色，所以这个木荔枝大大粒，今天就有生的，有食物的。哪个？1234啊，有啲细细嘅味咩？一桶嚟种嘅，用堆肥嚟，堆肥嘅泥嚟种嘅，一个一个嗰啲加食桶嘅。哇，个辣椒好多下，好肥下，青青嘅。啲辣椒就系啊，用个堆肥泥嚟种嘅，啊嗰啲菜叶啊，嗰啲树叶啊，嗰啲嚟啊，堆肥嘅生果叶皮啊。堆肥嚟到奶嚟种啊，几多都系啊。我有两棵啊，就是。青色个。用呢个桶嚟种多棵毛荔枝啊，一系红色嘅，啊黄奶又打包嚟，正咗啦，两棵。系用堆肥嚟种嘅，黄奶树我个七桶。送了太多堆肥来了，是鱼汤汤水啊，那些堆肥水来了那种鬼，这个就是那个鬼豆啊，这么大块叶的，鬼豆的这个有取心，有些吃了就中了，这个是在那些桶里，不是直灯中的，是你如果来了出到那些苦瓜拔你就中出来，在落一层水就生翻，呢个芥兰下秧种嘅，又用堆肥嚟嘅。啊，呢个鸡子哥咧食细咗就过糖啦，啊粒啫。咁呢个姜，大家呢个姜好大，姜而家几大块，嗰啲黄姜啊、出秧啊，我哋剪低真快真嚟种啊，堆肥嚟种啊，呢个姜。几大块嗰啲，个叶食得冇？叶咧吓，话可能可以就包饭啊，香喎。黄姜，呢个又点咩瓜嚟嘅？又系叶，又系出到我攞嚟掹翻嚟种。野瓜嚟种。啊，呢个公花嚟只啊，陈开嘅公花，每时都系花。但你不知道是什麼來的，我一野生到我拔在這裡種，我堆肥泥就出到的，還有它不是果來的，知不知道？不是的，我們吃那些多數是瓜，不知道什麼瓜，因為那些蛇瓜又有啊，金瓜不是金瓜來的，蛇瓜有那些補那些啊，批了皮那些滑蛋啊什麼的，堆肥啊都生到的，生到我覺得那麼漂亮就拔來種了，掹翻嚟仲睇有得食嘅，後邊有金瓜樹嘅，又係上上嘅，自己出嘅唔係自己種出嘅。一批子果子種雲果，自己自己打翻收翻，我走嗰個批子果，又係響個嗰啲泥都係野生到嘅，八粒。剪過咗佢，已經剪過咗佢，開咗三棵就變咗邊啦。有成一啲係兩年多，三年開花，幾年開花。係多謝知黃奶，黃奶又打點咯，黃奶又打開花就正咗黑嘅。黃奶周不時開花。我做嗰度萬貴啊，呢度。一心放桶去浸嗰啲水嚟，唔得閒淋嘅，咁咪整啲牛煎糖嗰個，堆嗰啲肥嗰啲泥啊，嗰嚿泥啊，堆攞嗰啲菜葉啊、生果葉啊，我堆咗翻嚟浸。都冇咩嘢，就係淋水嘅啫。啊，拜拜，咁樣啦，下次再見啦嚇，再種多啲有嗰啲俾你哋睇啦嚇，拜拜。拜拜。多謝你哋收睇啊！